你认真呗，除了他。这挑战真不是人做的呀！你能告诉我那个奖励到底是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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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认真呗，除了他。这挑战真不是人做的呀！你能告诉我那个奖励到底是？1天之内把这100万花光，不然就没资格继承我的家产。多钱还不简单，我来帮你。有了，这里有100万，送给你。走运。大哥，不能把钱直接送给别人。谁说是送？我们买他的碗还不行吗？这是商周时代的古董，我出200万买了，怎么钱还变多了？啊，小朋友别哭了。你从小学到大学的学费和生活费，我们全包了。对啊，不能送，那我资助总没问题了吧？恭喜你，我们正在做测试，你是第一个资助小孩子的好心人，将会获得500万奖励。我就不信这钱花不掉了。有了，还是哈小浪聪明，把所有钱都捐给慈善机构。就是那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捐款者，我要请你当我们公司的正能量代言人，就是终身代言费1个亿。